在下午2時，熱帶風暴海高斯集結在香港之東南約280公里，即在北緯20.6度、東經116.1度附近，最低中心氣壓為1000 MB， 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約20公里，橫過南海北部並逐漸增強，移向廣東西部沿岸。天文台表示，按照現時預測路徑，海高斯會在今晚至明早於香港西南約150公里內掠過，屆時本港會普遍吹強風，離岸及高地間中吹烈風。若果海高斯採取較為接近香港的路徑移動或繼續加強，本港風勢會進一步增強。預料明日本港天氣轉差，會有狂風大驟雨及雷暴，海面會有大浪及湧浪。今日凌晨1時，聯合颱風警報中心將其升格為熱帶低氣壓，給予熱帶氣旋編號令狐。凌晨2時，香港天文台亦跟隨升格。上午8時，日本氣象廳將其升格為熱帶風暴，給予國際編號2007，並命名海高斯。中國國家氣象中心及香港天文台亦在上午8時和9時跟隨將其升格。同時，台灣中央氣象局將其升格為輕度颱風。天文台在下午2時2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海高斯目前位置的表面海水溫度為30度左右。海高斯距離香港280公里，距離澳門320公里，距離茂名550公里，距離海口620公里，距離河內1070公里。目前香港發出3號強風信號，澳門發出1號風球，颱風黃色預警信號亦在華南沿海地區生效。